然后我给大家分享了4种免费的教程，到时候根据这个一步一步去操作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就不方便细说。同学们好，我是明哥，这节课呢就正式的来到我们ChatGPT的学习课程。那我们首先来讲这个账号注册，那它的注册呢是稍微麻烦一点，首先是需要连接网络。然后我给大家分享了4种免费的教程，到时候根据这个一步一步去操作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就不方便细说。我们来看一下登录方式，在电脑端呢我们直接打开这个链接就可以了。连接了网络之后呢，直接注册新账号，或者是谷歌、微软、苹果的账号都可以用。那手机端呢，我们直接在应用商店搜索ChatGPT，直接下载就可以了。注意一下，苹果的要求是 iOS 16.1以上的系统，如果不可以，到时候把系统升一下级就可以了。这里呢，特别要注意一下，认清这个图标，这个开发者为 OpenAI， 记住不要下错了，因为国内有很多这种套壳软件，用起来很烦，并且他们大部分是 3.5 的一个模型，因为 3.5 的模型它本来就是免费的，用起来也没多大意义。那第二个板块呢，我们看一下注册方式。事实上，它的注册方式呢，与我们日常的是一样的，也是需要邮箱、手机或者地址验证。那这里呢有3种方式，我们要不然去某宝、某鱼去直接购买，15到20块就可以了，也比较便宜。或者是邮箱加手机号的一个验证，这里是有一个注册教程，也可以是手机加地址的一个验证。然后我也把教程都贴上来了，到时候大家就一步一步去操作就可以了。那第3个板块呢是充值方式。这里呢，我们推荐苹果的礼品卡充值，比一些微笑的信用卡呢更方便一些。这里呢依然是充值教程，所以这个账号注册板块呢，更多的是分享一些方法，并且很多方法呢不方便细说，所以我们只有根据图文教程一步一步去操作。一般来讲，开始可能觉得比较麻烦，但是你多操作2下也就比较清晰了。OK， 那我们下节课开始学习 ChatGPT 的一个基础操作，谢谢大家。